很高兴今天可以讲几个笑话。大家好，我是 Paul， 周一到周五英文起读。那除了讲笑话之外，我们要讲解的东西就是为什么 with 这个介系词这么难懂。好，到了再说吧。我们先看笑话吧。第一个，我们先来看一个轻松一点的，它也没什么难的单字在里面，则顺顺的读过去，那大家笑一笑就好了。A teacher asks her class, "What do you want to be when you grow up?" 你看，连我这样读起来，我都有点念。What do you want to be? What do you want to be? 你看这个 want to 就有时候会变成 wanna， 啊，很快的。所以下面的回答还是 wanna, I wanna be, I want to be。啊，这就是这种英文的，讲久了之后就会有一种哈，那种讲的比较快，然后省一些那种力气，像啊，讲我得走了 ，I have got to go, I gotta go 啊，类似这样子的。所以老师问他的这个班级同学们，你们长大想做什么啊 ？What do you want to be when you grow up？ 你想成为什么样的人，什么东西？那这个时候 ，Little Johnny， 所以这是一个那种 Little Johnny 的笑话，其实。在我们台湾就是小明怎样这样子 ，OK， 所以小明说 ，Little Johnny 说，我就把顺顺读过去吧。I want to be a billionaire, going to the most expensive clubs, take the best bitch with me, give her a Ferrari worth over $1 million, an apartment in Hawaii, a mansion in Paris, a jet to travel through Europe, an infinite Visa card, and make love to her 3 times a day. 结束。有一些有问题的地方，例如说标点符号应该在这个括号里面，我们就不帮他改了啦。所以是那不是重点，我做了什么？好 ，OK， 回来这边。所以 Johnny 说什么呢？我想要当一个 billionaire。注意 ，billionaire 是十亿才是一个 billion， 所以他不是想成为亿万富翁而已，他想成为十亿万以上的富翁这样子。I wanna be a billionaire， 所以他要去最贵的这些。玩的地方夜店 ，going to the most expensive clubs， 而且要带最棒的这个，他把女生用了一个很不客气的一个词来说 ，bitch。那你知道 bitch 其实是母狗这样子，哈，所以我要带最正的麻子去这样子 ，take the best bitch with me， 给他一台法拉利，那超过了100万的法拉利 ，give her a Ferrari， 那这边就有一个冠带的结构被省掉 ，which is， 那你知道 worth 并不是动词。所以你不能说 give her Ferrari worth， 那这个 worth 不是动词，总之就是后面有一个 which is worth。好 ，anyway， 我们在不讲解冠带的规则下先看完 over $1 million。那这个 buck 其实就是口语的钱，所以超过100万的法拉利 ，OK 的。An apartment in Hawaii， 所以夏威夷的一个这个公寓。那在巴黎还要有一个这个豪宅 ，a mansion in Paris， 所以 mansion 这个字。像以前最有名的一个 mansion 就是花花公子的，好，以前有一个人叫做 Hugh Hefner， 海夫纳，我这个年代才知道啦，那他后来就死掉了，然后他办的这个花花公子杂志，你知道那个兔女郎的装扮就是他的公司去给他发扬光大的，我不敢说是他发明的，但总之兔女郎的这个装扮就是 Playboy 的一个象征这样子。好，所以他以前就有一个 Playboy Mansion， 很多的名人都曾经在里面是坐上宾这样子。那听说里面就非常的狂野 party 这样子。但总之 mansion 是豪宅，所以 a mansion in Paris， 巴黎一个豪宅。一台喷射机 a jet to travel through Europe， 所以说可以到欧洲各处去玩的喷射机。所以刚刚要给他一大堆这些，对不对？叭叭叭叭叭叭 ，an infinite Visa card。那最后还有一个。无上限的 Visa card 可以，这没问题。以及一天跟他做爱3次 ，and make love to her 3 times a day。所以或许这里可以学到一个什么，就是 you make love to somebody， 不是 with somebody。所以这还不是我们今天要讲解的。所以我们不是 make love with 谁，而是 make love to 谁这样子。OK， 好，一天跟他做爱3次，好，最后结尾了。这是 Little Johnny 说的。那你知道老师怎么可能跟 Little Johnny？在这个他的内容上做任何的交流呢，这 Little Johnny 根本就已经太扭曲了嘛，对不对？所以 the teacher shocked and not knowing what to do with the bad behavior of the child decides not to give importance to what he said and then continues the lesson。 所以这边我们要能够，这个句子是没有写错的，所以只是说也一样，主词动词可能蛮难抓。 the teacher 是主词，动词在哪里？你会觉得是 shocked 吗？不对。Not knowing 的 knowing 嘛，也不对。其实我们只要看到 knowing 就知道可能不可能是动词。
我常讲一个概念，只要动词加 ing 就不可能是句子里的动词了。让我再讲一次，只要一个动词加了 ing， 你再怎么样的判断都不可能认为它是句子里的动词，这是零可能的，这是 carved in stone 的、哦、死的文法规则。ing 就只有动名词的可能，或者是现在分词的可能，而现在分词就是形容词。所以看到这里 knowing 你就知道绝对不是它，但 shocked 就有可能骗到同学，因为有的时候动词过去式就加 ed 嘛，所以你可能你如果把 shocked 误认为是动词，我都比较不怪你。但总之不对，这个逗点逗点，你知道这个结构里面大概就八成是没有动词在里面，因为它是关带句子的省略，所以你可以把理解为 the teacher who was shocked， 或者我们都用现在式来说 who is shocked， 所以这里的 shocked 是被动的形容词。那以及 and not knowing， 所以这里也是 and who is not knowing， 老师不知道该怎么办。No, not knowing what to do， 所以不知道对这个小朋友的这一个很奇怪的行为，哇，讲了一大堆这个、哦、超龄的这些对于人生的想望 ，right？ 所以这是他认为这是一个 bad behavior。动词在哪里 ？decides， so the teacher decides， 主词动词出现了 ，not to give importance to what he said， 所以老师决定了、啊、就不要理他、哦、他讲的话不给重点 ，not to give importance to what he said。然后就继续他的上课 ，and continues the lesson， 所以 decides and then continues， 所以这里的平行结构是两个动词，所以你看这个句子都是经得起分析的，所以我才说这个句子写的并没有说太差，因为经过我的分析，我其实有我也没有像就我们刚刚这样走完了以后，你说哦老师你走完才发现他句子写的不错吗？不是，我一看完我就知道，我马上就已经知道这个句子写的 OK 了。因为我就可以很明显的看得出来，它的平行结构是连接两个动词的，这就是一个阅读的习惯。所以，要是你的还在你的英文还在挣扎中的话，你需要瞄准的方向，你需要进步的方向，就是我现在在做的事情。你需要能够看完一个句子，马上就能够知道它写的好还是不好，它有没有问题。如果说你看了之后看不出有问题，但事实上有问题的话，那就是你的问题，那就是你的技术还不到位。OK， 你研判英文句子文法的这个速度跟准确性还不到位，这样子。好，这个先不扯，来，我们再往下看。所以到底怎么办呢？老师不理他，所以老师接下来就问了另外一个同学 ，And you, Susie？ 那你呢？你以后长大想做什么 ？The teacher asks。所以 Susie 就说了 ，I want to be Johnny's bitch 。你看 Johnny 刚说了这么多的故事，那当他的女人是不是很开心呢、啊？所以 Susie 就把这个话头继续接下去，我想当 Johnny 的女人，这样子好蛮可爱的啦。好 ，OK， 好，这故事就这样，就是个笑话，可以来下一个。这就是我们要讲的 with 的这个重点了。好，我就先讲一下 with 我们一般的这个理解。一般我们把 with 理解为是用什么东西来干嘛，对不对 ？Right？ 例如说。我用钥匙开了门 ，I open the door with the key， 没问题吧 ？Right？ 那你说 I use the key to open the door， 其实也不是说文法错，不是的 ，OK 的。但是 I open the door with the key 是绝对很可以的，听懂意思啊？好，那也或许再说一下，假设今天是警察没有钥匙不能开门，所以警察用那个撞门器那一根有没有把门硬撞开？所以那能不能也用这个？句子可以啊 ，So the police broke the door with whatever it is called, okay, with a hammer or with whatever, right, with a ram, okay. 所以一样用 with 来说，对吧 ？OK， 好，那所以 with 有用的意思，可是你也知道它有和什么东西或和谁一起的概念 ，right？ 例如说，我跟我朋友一起去看电影 ，So I went to the movies with my friends。很 OK 嘛 ，with my friends。那像我现在每个礼拜，我跟我的高中同学们，大家都是40多岁的大叔了。我们现在 we made a pact， 我们要每个周末都大家一起去运动。太好了，这个真的是说搬到台北来，可以开始跟他们做这件事情，真的是非常开心的。所以我们已经连续两个礼拜，我们跑到一个健身房，然后就在那边努力的哈运动，操自己这样。那真的岁月有点点 catch up on us， 所以其中一个朋友还差点在旁边昏倒，还是医生呢，真是的。我在那边坐一坐我的深蹲，然后我就眼角看到他怎么坐在地上，然后我、蹲了两下，然后放回去，然后问他你怎么了？他说哦不行，我要休息一下。然后说不行，坐着不够，我要躺下。他就在健身房躺下了，你知道吗？然后我就在旁边非常的担心的看着他，
我就很怕他等一下就不呼吸了，我就看着他的胸口在上下移动，我就觉得哎 ，OK OK OK， 然后看他嘴唇有点发白，还好啦，就是过了大概哦，过了有没有两分钟、三分钟啊？然后他眼睛睁开来，我就说好一点了吗？他说呀，好一点，坐起来了。我心里在想的是另外一件事，你知道吗？就是还有我们今天四十几岁。如果今天换成五十多岁，说不定他躺下去眼睛一闭就睁不开了，干。好 ，anyway， 所以怎么会讲到这里？哦，因为我现在周末呢，周日的时候就会跟我的 buddy 们一起做运动。So we hit the gym. So I go to the gym with my buddies. 你看 with 就在这里，哦，和谁一起 ？I work out with my high school friends, right? My pals. 所以 with 这样子用，所以用什么东西干嘛干嘛。或者跟什么什么东西一起都可以是 with 的用法，所以下面这个笑话就是用这个基础来当做笑点的。来，我先把它读一次给你听，看你能不能一次就听懂它为什么好笑在这里，而且是蛮地狱梗的，这还很难翻成中文。来， My most cherished childhood memory is when I was building sandcastles with my grandfatherUntil my mother would take away the urn from my hands. 句点结束，笑完了。你如果没有笑，就是你还没听懂。来，我最珍贵的孩童的回忆 ，my most cherished childhood memory。那这边它本来是标题，所以我把它句点拿掉，然后 is 小写，所以它等于是其实是同样一个句子。OK， 所以我最珍惜的童年回忆就是 ，so my most cherished childhood memory is。那 is 之后，他用 when 这个句子来当做 is 的主词补语，没问题。也就是说，当我怎样怎样，就是我最珍惜的童年回忆。Is what? Is when I was building sandcastles with my grandfather. 好，先看到这里，因为看到 with 嘛，对不对？我在盖一个 sandcastle， 就是盖那个，就是沙滩上盖那个城堡。OK， 做了一个沙的城堡，沙堡。With my grandfather。你很直觉的就觉得这是跟祖父一起盖沙堡，对不对 ？I was building sandcastles with my grandfather， 直到什么呢？直到我妈妈把这个 urn 从我的手中拿走。什么是 urn？ urn 就是罐子，而这个罐子一般是拿来装骨灰的，所以他是在跟祖父一起盖沙堡吗？不对。他在用祖父盖沙堡，他在用祖父的骨灰盖沙堡，懂了没有？再读一次给你听。My most cherished childhood memory is when I was building sandcastles with my grandfather, until my mother would take away the urn from my hands. 所以，为什么这是个笑话？因为连外国人看到，瞬间的反应都是以为跟祖父一起盖沙堡。这个 with 不会有人误会是拿祖父来盖的，可是你看到后面的 urn， 你就知道沙是祖父。OK， 所以为什么 with 很难用？因为真的两个都有可能，两个都有可能。OK， 好，我们再延伸多讲一讲 with 的更麻烦一点点的用法。可是我必须说，虽然是麻烦，但是它在生活上很常见得到。我在说的是 with 呢，加一个名词之后。你看这个 with 怎么翻译？不是用，也不是一起，而是这个名词处于什么的状态下？对不起，我这样讲你大概听不懂。那我在这边要多补一些东西在这个结构里面。我们先把主词动词还是写出来，但这个主词动词发生在 with 这一个介系词片语之后，而前面这个介系词片语呢，它后面可能还加形容词，就名词后面可能加形容词，也可能是前面加形容词。总之。前后都有可能加形容词，而形容词就有可能是主动或被动的分词，也有可能是没有主被动的分词的形容词。我这样讲好不负责任哦，因为我没有给你任何例子。你听完我刚讲那句，你只说不 OK， What do you mean？ 来，那我就要给你例子，不然怎么当老师呢？对不对？好，那我再讲一次，好，重复我刚刚说的，这个句子的用途在于，就是这个名词处于什么状态下。然后主词动词发生了 ，OK， 所以这个名词在什么状态下主词动词发生了？所以这个 with again， 我再强调，它不再是用什么什么，也不再是跟什么一起，它是在描述这个名词怎么了 ，OK， 来，马上举个例子给你看。
如果我今天我去投资一个什么东西，透过一个投资理财顾问，结果他把我的钱赔光光了，那所以我现在就过得非常的窘迫了，对不对 ？Right？ 所以这句话的重点在于我现在过得很窘迫。那为什么？怎么造成的？造成的原因就是我的 savings， 我的这些存款全部被那个理财顾问给搞掉了，这样子。所以 I have been struggling to make ends meet， 这是我后面的句子，我用了完成进行式，所以我总是一直挣扎着来让我自己本身收支平衡。为什么？因为我本来的存款都被搞掉了，所以在我的存款被搞掉之下，所以 with 什么东西呢？ My savings， 这是我在没有形容词的状态下先把它写出来。所以 with my savings， 那我的 savings 怎么样了呢？好，所以你现在就期待的就是我用一个形容词来修饰这个我的 savings。逗点之后才是我这句的真正的重点，因为主词动词才是句子的重点啦。所以重点是 I have been struggling to make ends meet。为什么？因为我的 savings 被人家给赔掉了。So with my savings gone， 这样都可以，我的 savings 就没了。With my savings gone, I have been struggling to make ends meet。 这句话非常的 OK， OK， 好，所以这个 gone 就是一个被动的形容词，修饰前面的 savings。 可是你看我刚刚讲的那个铺的内容，我的这个什么投资理财顾问把我的 savings 搞掉了，你投资理财顾问去哪里了？可以啊，我还是可以丢进去啊，我只是把没有把内容讲满而已。我要讲满一点也绝对是不困难的。例如说 So 我再把的这个 copy paste 了一次 with my savings， 然后呢，我讲说的是李专把它赔掉了嘛，对不对？所以李专的英文要怎么说啊？我的这个 money manager 就好了 ，OK， money manager， OK， so with my savings， 然后呢，被我的 money manager 给搞掉了，所以总之我要的形容词还是修饰我的 savings， 对不对 ？Right， 那 lost。就是被弄丢了，对不对？那被我的 money manager 加个介系词 by， so with my savings lost by my money manager， I have been struggling to make ends meet。 这句话也是可以的 ，OK。只是这个 lost by my money manager 听起来就是有点好像小朋友在讲话，你知道吗？那我当然可以用像例如说，我的这个 financial advisor 或之类的这样子 ，OK。我的 fund manager，OK，mutual fund manager， 然后就mutual fund 怎么翻译啊？互惠基金还是什么鬼的，好了，不管了，但总之这个句子应该 OK 了吧 ？OK， 所以这个是 with 的句型哈，很特殊的一种。所以在这个名词处于什么状态下，主词动词干嘛干嘛了这样子。OK， 好，有没有再可不可以再一个例句？可以啊，没问题啊。好，例如说，在我口袋里有很多钱的状态下。我根本不用担心吃饭的时候还得看一下菜单上的价格长得什么样子，这样子，哎，这句子也 OK。好，我们就把直接写出来。所以在我口袋中钱满满的状态下 ，right? So with 后面先来个 money， 所以 I don't need to worry about， 换一个内容好了，我买东西是不看标价的 ，OK。I don't even bother to check the price tag when I shop。 啊，你看这句是 OK 吗？所以我连看一下这个价钱的标签都懒得看。当我在购物的时候 ，I don't even bother to check the price tag when I shop。 那在有钱的状态下 ，with money， 其实这样也已经可以了，对不对？但是我可以还是可以丢个形容词在 money 的前面，例如说。我有着足够的钱 ，so with plenty of money in my pocket。所以你看看，我这里不只是前面有了形容，后面也有，所以在我的口袋里，这就是一个修饰 money 在哪里的一个地方副词。这不是副词，因为修饰的是 money 这个名词，这是一个形容介系词片语当成形容词，好啰嗦哦。可是如果这样分析文法，我知道一定有人会挑剔说你教的文法准不准确，精不精准，那我希望我在这方面至少是精准的。所以这是个介系词片语，可是功能是个形容词，形容是 money。
因为 money 是名词，所以我们只能把它当成是形容词的一个片语。那 plenty of money 一样，这 plenty of 加在名词前面，你也可以把它理解为是一个形容词片语。 OK, so with plenty of money in my pocket, I don't even bother to check the price tag when I shop. 这个句子就出来了。所以有的时候我会劝同学，当你在建构英文句子的时候，你可以先把这个骨架给想出来。所以 我能够想出这个句子，就是因为我对这个 结构很熟悉，所以我只是把肉添上去而已。我心里想的就是在一个名词什么的状态下，然后后面干嘛干嘛，所以我造句的路线就是这个样子。我就想着在一个名词是什么状态下，然后我后面的主词动词是什么。所以我刚想到的内容是我买东西都不用看标价，为什么呢？因为在某一个名词呈现什么的状态下，什么名词？钱，什么钱？有很多钱在我的口袋里啊，这个句子就出现了。所以这就是讲英文的一个思考的一个脉络。好，所以这也是一个跟大家分享一下，为什么我的英文比你好，因为我有这样的脉络来去生内容。要是你没有，那就请你往我这个方向进步。That's how you do it. OK, 好了，那我们今天把 with 这个讲完。本来还有一个笑话，我想就不讲了，我把它 cut 掉。Yes, 在这个很好的地方收尾，我们见好就收。好了，我是 Paul, 我们下次见。